朋友们好啊，欢迎大家来到明哥聊太极，我是明哥。今天呢是2023年的1月29号星期天啊，这里是美国田纳西州，现在的时间呢是美国中部时间的早晨8点整啊。首先感谢各位打赏的朋友啊，这个名字我没有看啊。那么下面呢就是我们今天呢聊一个新的话题，就是很早以前有朋友说的过这个问题，一直我没有聊，就是关于神和义它的区别。今天早晨呢我想呢正好有这个机会跟大家聊一聊神和义的区别。关于神和义的区别，在明哥聊太极的前边已经聊过很多次了，就是今天呢原来我举过一个例子，说开汽车的人，说开汽车的人他要到哪个地方去，这是他的义，我专心开车，这是他的神，我是举了这个例子。那么今天呢早晨的时候啊，我在打拳的时候，就是我练拳的时候，这个草地是平的，因为草地上有坑，所以呢我就踩在这个坑里了。我踩过一次坑了，我再打拳的时候呢我就注意了，哦，不要踩到坑了哈，不要踩到坑了哈，但是我拳还是照打。这个不要踩到坑了这个东西就是神啊，打拳这就是义，这就是神义的区别。今天早晨我找到这个例子了。那么今天呢说这个神和义的区别呢，就是说有很多朋友他理解不了啊，什么是神，什么是义啊，理解不了啊。我打拳这是义，但是神呢，不要摔跤了，不要碰到东西了，不要踩到坑了，这就是神啊。神义内敛，这个神是在身上的。好，那么关于这个神和义的区别，其实聊过很多次啊。因为一直没有机会回复这位朋友啊。还有一个今天呢要回复的，就是也是很早以前这个朋友提出来的，我也一直都在心上挂着，就是没有回复。他说神义内敛和神不外，和神和这个神义内敛和这个天人合一，无物，没有东西也没有我，无我的境界。神义内敛，我这个神内敛到我自己身上了，我这个人在这里，那无我的境界，没有我了，那天人合一了，无我的境界了，那没有我了，也没有神了。你神意内敛吗？内到敛到哪里呢？这个矛盾怎么解决这个问题？关于这个问题呢，我一直想回答，我一直说，昨天的视频不说到一句话叫一说就错，只有自己去体会，所以你没办法聊。但是呢，就很长时间没有回复这个朋友呢，就是心里面就感觉到有一种内疚，就想回答。今天呢，我就借这个机会来讲一讲神意内敛，神不外驰，和这个无我天人合一是什么关系。我今天早晨锻炼，从5:30到8点，现在拍视频8点。那么我练的时候，你看我就是因为今天比较暖和，天气比较暖和，那我练的时候就是我就这样练。比如举简单例子，白鹤亮翅，我不这样，我白鹤亮翅，搂膝摇步，那我就搂膝摇步，我已经练过搂膝摇步。神都在里边，我就是练了神。说明哥聊太极，谈事不谈虚，不谈理论，你谈实际。你神这个东西，本身这个东西，它就很难说实际。我今天说的这就是实际。你看，我这就是练神，神意内敛，我就没有手去格挡呀，手去拨呀，这个意没有，我只是白鹤亮翅，搂膝摇步。你看我这个手都不动，就搂膝摇步了。那么这是一个神。那么和这个无我的境界，天人合一，天和我，我看着这个树，我自己就像这棵树一样，物我合一，物和我是合一的，
天和人是合一的，那神不都没有了吗？那是不是一对矛盾呢？那么这不是矛盾，那么这是什么呢？这是练神的一种方法。我内敛神，一内敛，这是练神的一个方法。那么高级一点，我这个神都在树上，都在这个天上，我没有我了，我就是天，我就是树，我就是山。这时候是什么样呢？神不能内敛了呀。那么这时候就是什么？练神的另一个高级一点的方法，高级的方法，或者说是另一个方法，也就是练神的两个方法，而不是矛盾的。好，那么关于今天的这个回复啊，这两个问题呢，就是非常的什么呢？非常的，说明哥聊太极这个频道，它就是谈实际的，所以神和义我们聊起来就非常空洞。今天呢，我们就用具体的实例跟大家呢聊了这个东西啊，希望大家对它有所理解就可以了啊。好，你要是愿意感觉我说的对，你可以按照我说的这样练，也不去，就这样打拳，打拳，全身放松，就这样打拳，打两天，你感觉你的什么感觉？感觉到你就知道了，不感觉是知不到的。所以一说就错，昨天一说就错，说了是没用的，你自己去体会它，一体会你就知道啊，这里面舒服得很。好，那么关于这个回复很早以前的这两个朋友的留言，我们就回复到这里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欢迎大家转发、点赞、收藏、关注另外有朋友说我敬礼不规范谢谢我这个人比较自由散漫，你没有这个对自己要求不太严格，所以敬礼的时候不规范敬礼不规范啊，希望大家原谅我就这个散漫的习惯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欢迎大家转发、点赞、收藏、关注，明天再会。